从没见过后坐力如此巨大的左轮手枪，懵逼的警察一脸的懵逼，没想到只是第一枪就让自己吃了一个大亏。因为这把枪可不简单，它是警长阿诺的专属配枪，可不是什么人都能轻松拿捏的。不过这也不能完全怪他们，这里是美国德州唯一一个民风淳朴的小镇，大多数警察每天都闲得蛋疼。为了给几个手下找点事做，阿诺让他们回去查一个车牌号，至于那把枪就物归原主了。 不过小镇今天好像有些不太平，一群穷凶极恶的杀手闯了进来，他们以要拍摄广告为由，想要买下附近的一大片农场。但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这个老头也是一个狠人，哪怕杀手已经开出了一个亿的天价，但老头依旧不打算买账，并让他们立即滚蛋，否则不介意在他们屁股上塞满子弹。吓尿的杀手差点被吓尿了，然而下一秒。 非常炸裂的一部枪战电影，阿诺施瓦辛格的战斗力依旧不减当年。没有看过的小伙伴一定要去看一下影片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。